那个腹腔的压力大，好像整个空间被占据了。我看到月亮，看到月亮，又看到月亮的时候，又看到地球。月亮和地球，看到了月亮，又看到了地球，看到了月亮，又看到了地球。看到月亮和地球的时候，我们自然会想到什么？想到太阳。想到太阳，想到太阳，肚子里面啊，这边感觉是月亮，后面是地球，地球，月亮和地球啊，月亮和地球啊，然而我们知道还有太阳的存在，我们知道还有太阳的存在，我们知道还有太阳的存在，但这个空间已经站不下了，这个空间已经站不下了，站不下了，这个空间已经站不下了，已经站不下了。然后好像是放大的一个地球，地球的一个面，看到，好像那个放大的，看到那个地球啊，从这个到前面那一关，然后看到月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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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现在那个月亮好像在往后堵啊，在往后堵啊，这样一堵的话，那个肚子里面那个空间要拉得更长了，那个空间就。这里边的占的空间，肚子的国家，月亮好像有股力量要往后堵啊，要往后堵啊。本来那个月亮放在那边是来平衡地球的啊，平衡地球的，但是现在地球呢，燃起那个月亮，登月了一个，就想着要采矿，要采那个矿石啊，月亮的。你说地球上那么多矿，还不给他们污染，不给他们折腾呢？既然要采矿，采那个月亮，采那个月亮，月亮那个月亮里面是空心的啊，月亮是里面是空心的，月亮里面是空心的啊，它就是个当镜子的作用啊，当镜子的作用，又当镜子把这个太阳光反射到地球上去啊。如果你把那个着那个月球啊，着啊要采矿的话，着着着着着，砰一下子，漏气一个，啪一下子就扁掉了。漏气一个就一下子就扁掉了，漏气一个就一下子扁掉了。人类还不知道这个危险呢，人类真的还不知道这个危险呢。如果一旦月亮没有的话，好了，月亮没有的话，那完完全全影响到人们的生活，尤其是山里没有路灯、没有照明的那些人的生物钟了啊，那些生物钟了啊，那些人的生物钟了，那山里人好，那他没有电灯了，好多时刻夜里边。要在月光下面做一点事情了，要在月光下面做一点事情。如果那个地球外面的那个月球啊，一下子扁掉的话，那问题就严重了，严重影响着地球人的正常生活啊！这个是个一个太阳光照过来了，太阳光照过来，一旦那个月球啊没了以后。没了以后，那个实际上地球上的那个太阳光的那个强度就减弱了很多，他们自己的平衡就失去了啊，他们自己的平衡失去了啊，所以啊，提醒人们呢，不能去挖矿了啊，不能做这个梦啊，不能做梦到月球上去挖矿了，你挖以后就地球就瘪掉了啊，它是空心的啊，是空心的啊。是空心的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，好，提醒人们了，提醒人们了，这个消息一定要让人们知道啊，不要做这个梦啊，不要做这个梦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